你现在瘦了有不止哦，30多斤了吧？大概从上次去广州大概30斤啊。对，16公斤嘛，你上次是112嘛，现在是96嘛，那就是16公斤，没算错吧？32斤啊，还行。状态怎么样？自己感觉？睡觉打呼什么的好多了，也没有基本没有呼吸暂停的。啊，那很好啊，那这方面这风险就解除了，这很好的。表看平时的血氧，现在也基本不会低于95。那很好，那非常好，说明你的大脑供氧能够得到保证了。那你理论上来说，你白天的精神应该会好一些。比之前好一点。晚上睡眠，现在这段时间睡眠可以来睡一个7个小时左右。那不错了，因为你这个之前你来的时候，我们还是很担心你这个睡眠呼吸暂停方面是影响到白天的工作的状态、精神嘛。另外一个就是担心还是会有大脑缺氧啊这些风险。那还是要继续减吧，饿不饿？饿倒还好。那行。就平时吃的，有时候我感觉我吃的少，就是也不怎么感觉到饿。不要吃太少啊！我们这个减肥方法就是最怕就是你吃的太少，我们就是要你吃够，是把代谢吃够。我们这个方法跟别人不太一样的，要把代谢吃够，你才瘦得更好，而且你的状态会更好。这我知道，我自己在家控制饮食的话是需要断食。你自己在家控制饮食，你可以搞一搞轻断食。对呀，包括你有些时候上班应酬，就是如果实在推不开，轻断食其实也不耽搁，你少吃点就行了。全断食的逻辑呢，就是一天是全部都不吃的。那轻断食的话呢，一天是吃平时的1/3。对对对，你这样的话，你也可以每周1天操作一下，也可以。但因为你身体比较虚，你那个断食伴侣还是需要配上吃，但是不用吃那么多。全断食的话呢，是1天3次，一次2条嘛。你轻断食的话，就1天3次，一次1条就行了。头疼的情况也改善了很多，因为你呼吸够了嘛，你大脑供氧够了嘛，就不头疼了。你原来肯定是跟你这个打呼是很有关系的，而且你主要是你呼吸暂停啊，这个是很麻烦的。不过现在已经基本上能够得到控制的话，就挺好。你还有没有手心发热这些啊？有还是有，当然好很多。就正常还是照着我们教你的东西去吃就行了。